我的房间，静静听心里的声音，带着爱和喜悦，写下心里的话。每个小小创作都是我就是我很好，我是独一无二的个体，不和别人比较，只忠于自己的心。让灵感自由流动，让心呼吸。我拥抱此刻的自己，让生活成为一首歌，温柔又真实，爱在心里发光。